我们拼贴，因为死亡夜记情人已离世的外公，母亲点灯，翻出床底的相簿，解放半世纪前的脸，我没有见过，如同故乡的想象。红星凌驾头颅，提着长枪，看远处的眼，不是敌人，他浅笑。我听说他早已放下长枪，在退伍的乡村，每天准时用废气换取氧，像房子本应升起炊烟，有时化成了雾，遮蔽过热的太阳，有时混浊劫掠乡土的鼻孔。田和树在大海漂流，岸上半截驼背的稻草点燃，抽一抽，吐出荒土，举起过期的烟管。照片及掌故在母亲的嘴凝练成一句移动的枯骨，为了在视像的送别化作寒暄的问号。军校相簿被翻开，1969珍宝岛或达曼斯基的冰上还输多道里泰，仔俊外公旁的两位青年，陷溺为人民服务的台阶，或下来或没有。泛黄纸片刻着字，刻着什么？青年不该刺在青年的背肩，聚散有时，原来错别。病床上的外公，那是我没有见过的面孔。断食7天，手如长烟一支，撑不起一件唐服，肩的财线滑落3寸，每隔1小时，吗啡从针管流进视像，用以维持扩音里那埋在呻吟的乡音，像外星呓语，声带与鸦片恒久拉锯，钟摆的电多年未换。庆祝却无法显示剩余的秒数，沿一根波长，他每天都要拨通到西安，每天都要闻一闻那饭那身那割下来的咽喉。可昨天没有，今天没有，我们坐在桌前，除了筷子，语言搁浅在鱼汤的皎洁。明日不复明日，夏庄稻草扑灭火点，桑音没有回荡，母亲与衣扣商讨筵席与麻雀，棺木在原址立正，仍是国家团聚未曾居住的故居。金孙与走廊追逐，然后你在功德册为自己刻上无法照王的字。乐队在第7天打着锣鼓，吹着索纳走来，拔走二胡的弦，让未懂事的孩子把丧葬误当新年，误当一场远古的线从土被拨开，残缺的骨架重组的实木要回归地下。永远永远丧失感光的肉。
直至億年以後的晚冬，或許會燃亮一夜的書桌，照下的燈火在黎明熄滅，因為死亡，我們拼貼。